美国前总统唐纳德·特朗普周日7月11日在德克萨斯州举行的保守派政治行动会议上发表演讲时进行了一系列批评。他发誓要与科技公司进行法律斗争，并对他的前司法部长威廉·巴尔和他任命的最高法院大法官布雷特·卡瓦诺表示了不满。上周三，特朗普对几家科技公司推特、Facebook 和 Alphabet 公司的谷歌及其首席执行官提起诉讼，称他们非法压制保守派观点，侵犯了美国宪法第一修正案所保障的言论自由权。特朗普也大批左翼政策，称这些政策危害了国家。特朗普还对他的前司法部长威廉·巴尔大加指责，后者在去年12月卸任，因为巴尔说司法部的调查没有发现11月选举中存在重大欺诈的迹象，与特朗普的说法相矛盾。在这次大会现场进行的民调中，特朗普获得了 98% 的支持率，甚至被民主党方面称为目前共和党内部最有影响力和唯一的领导者。特朗普离开白宫将近半年，他在保守派民众心中的威望还在升高。他最近也越来越活跃地出现在公开场合。7月10日，在拉斯维加斯的一场混合格斗拳击比赛中，特朗普在粉丝的欢呼中现身。美国电视真人秀节目《达拉斯的真实主妇》明星考特·韦斯特考特的目击视频显示，在康纳·麦格雷戈和达斯汀·波利尔的综合格斗锦标赛264场比赛前，特朗普走过选手通道，坐在 T-Mobile 体育馆内的粉丝们发出了欢呼和掌声。